再来我们来练习做对焦的动作。练习做对焦，理论上我们先将升降台升到最接近镜头的距离，最接近的距离，然后呢就开始使用拨片。那阿元教学多年的经验发现，学生经常会错过一些地方，那包括我自己也是一样，因为有些显微镜状况欠佳，所以我们需要更标准的手续去操作，这样可以减少我们的失误。阿元发明了一个方法叫做叉叉法，现在看阿元示范。第一个，我们先把它降到最低，因为等一下我们要把样本载进去。第二个，好，这是阿元想出来的方法，很好玩。我们拿块拨片，拿一支蓝笔，画一条线。好，这边写个 B 就是 button。接下来，我们把它转过来。我们再一样画一条线。这时候是在另外一面哦，我们写个 top。所以看到 top 这个字的话，就代表说它是在上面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放的时候 ，top 这个面朝上，让它直接塞进来我们的样本台。好，这时候呢，要把最低倍率，也就是红色圈这个最短的四倍物镜调到这个位置。它调到这边会有感觉，咔啦一声，哦，就是就定位了。把升降台升到最高，我这边比较摄影机才拍得到。这个方向是上升，这方向是下降，操作失误的话，很容易就会破掉，很容易就破掉。那现在先看阿元作为第一次示范，稍后我会用电子目镜的形式跟大家分享怎么对焦。第一个调到这边，这边其实看得见，我把镜头拉近。把镜头拉近，好，好。其实我们刚才看到我们的十字就在我们的光源上方，可以调整。好，请看阿元示范。把升降台升到最高，把我们的目标物调到中间，眼睛已经调最舒服了。开始，我在调的时候，升降台会往下。我等一下会用那个画面讲解，大家会更清楚。慢慢调，调到看清楚的时候，第一条是蓝线。好，这时候可以趁机会把红线移到我们视野当中。这时候呢，去继续往下调。这时候看到的是红线很清楚。如果说我们的样本不同的需求啊，例如像酵母菌或真菌，只要调到十倍，当然四百倍也可以。如果说是细菌的话，经常会需要四百倍，甚至有近一千倍。好，调换的时候，现在是最低倍率的物镜，总倍率为放大四十倍，转过来这边，总放大倍率为一百倍。好，看到画面，请注意看这个小细节，这个小细节非常重要。理论上它接近的时候，焦已经在接近的位置，这时候不要狂上或狂下，记得这个位置，这个手势往前转一点，发现越来越清楚就继续往前转，如果不清楚马上倒车，但是手还记得那个位置。相对的，你也可以一开始往回转，但是手不要放开，不要单方向放开，不然很容易失去那个焦点。就我这个例子，我这样转发现越来越模糊，所以把它再回到原来的位置，再往前一点，这样就是清楚的。接下来调到400倍，一样抓住这个位置，这个方向，越来越清楚，那就好了。手放开就结束。那油镜我们在下一个单元会介绍。